资料之前呢，你可以先利用 index 函数啊，先试试看，到底哪一些你已经知道，比如三个参数，第一跟第三个已经知道了，但是第二个参数哈，取得哪一列你可能不知道，那怎么办？没关系，你就掉头回来，先把第二个参数产生，再回去哈，哎，怎么样？这个已经有产生了第二个参数，所以把这个公式怎么样？把它复制之后有没有？然后呢，重新或者剪下来好了，好，剪下来，好。然后呢，再插入那个刚刚讲过那个 index 函数。那刚刚那 index 函数我已经知道了几个讯息。第一个，这个范围，啊，这个范围没问题。这个范围栏的话，一定也是第一栏。这个第一栏指的是这个范围里面的第几栏了，啊，哈，是这个范围哦，哈。那这个范围里面的第几列，就把刚刚的公式怎么样贴上不就好了？因为贴上之后的话呢，一二三四五，一到三十二，那刚好我就抓到就是一到三十二。哎，的那个位置的嘛，应该了解这个道理吧？哈，OK，等于是哎抓好按确定之后的话，那你会发现哈，不过呢，因为它栏宽哈，可能有点不太够，把它拉过来一点。哎，不过哈，刚刚还要记得把这个范围的按 F4，一定要把这个范围给锁住了，不然你向右向下就完蛋了。不然的话，就是说呢哈，把这个范围定义成一个什么名称，名称的话就不需要锁了哈。OK，好，打勾。好，然后向右、向下，那栏宽不足，对不对哈？所以你可以把这三啊这四列，再利用常用里面的那个格式里面的自动调整栏宽嘛哈，让它栏宽自动调整一下。好，然后第一阶段就完成了，就是我们可以把资料一个一个把它抓过来了，那它就没有问题啊。所以其实以后哈，哎，一栏分成多栏哦。一栏分多栏，哎，其实常常遇到，同学常常会问到说，老师，那个我资料只有一栏，可是我要把它分成好几栏，怎么办？其实就是范本，你可以利用这样的方式哈。啊，当然未来你有可能有另外一种可能性，哎，多栏变一栏，其实也是可以啦，哦，多栏变一栏，那其实这个的做法哈，也可以用 index 来抓，因为它只是一个栏列的。反正不外乎就是这个范围里面，你要抓哪一栏哪一列的资料到什么位置去啦，对不对？那其实一栏变多栏跟多栏变单栏，其实都 OK 啊。或者你等一下可以试试看嘛，这个范围有没有办法在旁边？有没有？假设这一栏，你再把它怎么样？再把多栏四栏哦，哎，变成一栏，可不可能？可以啊，你等一下可以想想看啊，再动动脑。反正工作，这个工作上都常常遇到嘛。那如果你可以解决出来，你就觉得，哎，这工作非常简单。但是你不会的话，你就头痛了。为什么？因为光要土法炼钢解决这个问题，就不是短时间可以完成的。好，OK，好，那第一个就是说用那个 index 把它做出来。可是第二个，你可能要衍生性的问题就是，这里面哈，好像有一些资料是你不需要的，有没有？你可能前面的东西不需要，那怎么办呢？如果你还不会的话，你可能又要土法炼钢了，又要慢慢再切，对不对？但是这里面的话，有几个地方我们可以来做哦，就是说，怎么可以把它切出这个东西啊？当然有几个方式，不外乎就是说呢，哈，我们有两个方法了哈。不过我觉得好像还是第一个方法比较简单，就是说，第一个是我们可以去用 find 函数，前面有用过 find 什么 find 冒号的位置。然后把后面的东西用 meet 函数切出来，放回来就 OK 了。应该还有印象吗？我们前面有文字函数里面，可是会变成用 find 冒号，对哈？find 了之后呢，再把它加一，因为我要的是后面的东西。再用 meet 函数呢，整个把它切出来。这个应该有印象吧？哈，我们练习还蛮久的，主要就是哎可以搭配。但是刚刚那个方法是第一个方法，可是会稍微复杂一点点。你可以选择第二个方法。第二个方法是什么呢？比如说我今天呢，我们在旁边练习好了啊。比如说我在这边，如果我今天用另外一个函数，哪一个函数呢？用 replace 函数。这个 replace 函数哈更简单，那它的位置在文字里面的那个 replace，你可以找一下 replace，往下找，哎，replace，replace 顾名思义嘛，取代。那取代的话哈，但是它会问你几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是，哎，你要给我 old text，就是你旧你原始，就是你原来的那个文字在哪里？第二个是 star，star number 了哈，就是
跟那个 mid 很像，有没有？从哪一个字开始？然后呢 ，number choice 就是取代成什么什么什么字？好 ，OK， 从第几个字取代成什么字？然后后面有个 new test， 其实 new test 这个可以省略，这个不用哈，因为我们主要是把旧的里面的什么呢？其实哈，这个 star number 我们可以从第一个字，因为其实我不要的地方在哪里，在这里，可以把它 number choice 是取代成什么？那你可以把它删除的话，我前面讲过，你可以把它取代成什么？对，这个应该叫空字串，哦，空字串，空字串实际上就是没有东西啦，没有字，也就是意思就是删除啦，哈，意思其实也就等于删除哈。那我们怎么做呢？哈，其实按确定哈，你可以在旁边看一下 ，order test 就是这个。假设我要把这个里面的从第一个字取代，从第一个字哦，跟这样应该是，跟这样，这个 number choice 是你要取代几个字？那其实我这边总共有一二三四五个字，我不要，那你就五个字。new test 哈，跟这样，刚刚应该是 new test 应该是取代成这样子，取代成没有。哎，各位可以看一下啊，从这边看会比较清楚。原来的字，这个是 order test， 从第几个字？从第一个字，其实就是入职时间的第一个字开始，一直到第五个字，其实就是冒号。从这几个，从前面五个字怎么样？帮我怎么样？全部变成，不管它是哪一个字，帮我变成空白，帮我变成是没有字，意思其实就是删除它的意思啦。好，所以这里有点取巧。好，这样的话呢，你如果按确定之后的话，你会发现。哎，这个就是其实就是我们要的，有没有哈？那可是问题来了，那我怎么知道到底我应该？所以你的问题里面应该就是这边五啊，这个star number 一定是一啦，每一个字应该都从第一个字刚好它就开头，所以这个应该没有问题，这个也没问题。会有问题的是五，那这边是五个字，这边是三个字，这边也是三个字，这边五个字。那你总不可能说，每一栏每一栏做啦，哈，当然也可以啦，已经比较快一点点了，对不对？已经比那个重新再做过，对不对？重新删除来的快了，但是还是不够快。想说，我可不可以一次性的哈？所以这个时候你可以找一些哪个地方有一些提供你哈，可以知道说总共有几个字的讯息。那这个讯息哈，其实你会发现哈。上面不是有，这边不是有入职时间栏位名称，有没有刚好跟它这个长度怎么样？对，差一个冒号，所以你就把上面这个的总长度再把它加一个字就好了，有没有？也就是栏位的名称，然后再抓到它的长度之后，然后再把它加一，加一就是冒号的意思啊，齁。那这样的话呢，我们不就是可以哈？所以这边的话呢，假如这个5哈，那我可以怎么做呢？我可以去抓这个 D1 的那个 L1 啊，前面就是包一个 LEN， 前括弧，后括弧。LEN 在第一堂课有讲过嘛哈，就是对那个字那个除权格里面呢，它有几个字的意思。那你就怎么样呢？把它加一，哎，后面你会发现不是5了吗？对不对？那就可以把这个东西变出来。所以你这个地方的话，当然你按一下确定。不过特别注意就是说哈，如果你按一下确定呢，你希望能够向右也能够向下一次全部做完的话，那你可能要注意几件事哈，就是说呢，我这个 order test 向右，它会跟着这个会跑，哈，就是栏数会跑没问题。那这个也不会变哈。啊，这个的话特别重要，因为我等一下会向下。可是向下的话哈，我前面讲过，向下的话哈，你可能要注意到后面那个列数，它会自动帮你增加，因为 Excel 它是自动会加。所以如果说你向下哈，不要去动它，就是一定还是锁在一列的话，有没有？那你要需要注意什么事呢？把这边怎么样锁住？但是特别注意哦，第一的话呢不能锁，为什么？因为你向右的话。它一定要跑 ，OK， 所以这个概念有的话呢，其实哈，你这个地方应该就做出来，所以我们按确定啊，这边按确定，那向右一下，哎，有没有？向下一下，全部做出来了，有没有？
但是它分两边啦，啊，所以有的时候怎么样，我们希望一次全部做完的话，那你可以把刚刚这个公式再套到这个上面，啊，套到这上面啊，套到上面怎么套，应该知道吧，就是说你可以把干脆哈，哦，几个方法把它两个 match 啊，哦，这个跟这个 match 在一起，好，哦，这个里面原来的公式哈，哦，如果要再套这个的话，那我们其实就怎么样一样嘛，哦，把这个公式怎么样剪下来，再插入函数，再利用刚刚的 replace，哎 ，R 开头的往下哦 ，replace， 然后把刚刚的 order test 就贴刚刚那个公式里面的东西，对哈，然后一样是一，这个一样是什么呢 ？len 啊，哦，len， 然后前括弧去选上面的东西，后括弧加一嘛哈，然后这边的话就是记得要把它锁起来，那，啊，千万不要用背的了，这个不能背啊，因为你如果背起来以后你的工作换了你怎么办，对不对哈？所以为什么我这样做啊，其实主要就是推理嘛，哦，因为你的工作本来就是要你去推理啊，不然老板要你跟你这个地方一定是比机器还强，因为没有机器有这么聪明，如果机器变这么聪明的话，那当然每个人都失业，现在机器能取代的就是你，如果你的工作是重复性的，哦，重复性的话你才，但是像这种这么聪明，哦，只有你可以办得到，也只有对，这没有办法，当然未来有可能啦，可是还没有那么快，哦，可以按确定，然后向右再向下，哎，全部都切完了啊，不过这个旧的就可以删掉了，因为这个只是推在旁边先推理给你们看一下，怕一下太混乱，哦，你可能会搞不清楚，就很多同学一下像那个书里面，哦，它就是给你整串一串 哦那看，说真的啦，一般人光看到就头晕的，哇，这怎么来的？但是那个书里面的缺点就是它那个中间的推理叙述过程，它可能有很多地方是省略掉了，所以有的时候光看，哇，这一般人怎么看得懂？书是编得很好是没错啦，可是它可能把每个人的程度都哈，想得太高了，哦，所以刚刚的部分呢，所以我把那个重点再回顾一下哈，也许你们等一下可以哈，在旁边先练习过，练习什么呢？就是取代这个函数哦 ，replace， 所以今天哦，哎，又多学了一个取代。那这个取代哦，不是说只能取代把字删掉，它还可以真的取代字哦，哈，哦。那它总共的话呢，会有几个比较重要的哈，一二三四吧，哈，哦，所以一就是原来的资料，二的话呢就是它从第几个字，三的话就是说你要取代几个字，第四个是你要取代成什么。OK， 所以这个当然，哎，不过我发现你们最那个最弱的点就是说你看不懂前面的东西，但是我好像都看得懂啊。我无论我没有用过，我看前面大家都看得懂，所以你们可能慢慢需要养成的能力，就是说你慢慢要习惯上面给你的讯息。其实我刚开始看那个前面的讯息也很痛苦，但是有一天突然感觉好像全部都看懂了。不过这个可能要看超过几万次以后吧，哦，而且这几万次里面还不是闭着眼睛看，有的同学就感觉他故意就把它忽略了，就不想要面对它就对了，哦，宁可去看别的东西也不愿意看它了。如果你可能要面对它，多看个几次之后你发现，哎，这个东西好像也没那么困难，你就熟悉了，哦，所以慢慢的话反正就是慢慢熟悉，多做几次按确定之后，啊，其他的话在做完之后，哦，你就向右向下做完，然后再把这个公式跟这个上面的东西把它合在一起就完成了。那这个东西的话当然在云端上，哦，我有放最后的结果，啊，就是这个是刚刚 index 这个东西，哦，啊，不过因为中间的东西自己再推一下好了，好，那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